青春的铁盒仔，杨娇敏。拍开青春记忆的铁盒仔，就若亲像行入去时间的迄扇门。我看见少年时的家己，也阁有迄段青春的记忆，无法度讲出嘴的心内话。一张一张的卡片，有咱讲袂完的处境甲心声。一张一张的批纸，是咱寄予对方的关心甲温暖。生活的无奈，少年的心情，敢若会当用批纸来消透满腹的郁闷，就亲像你伫身边同款，甲我支持，予我坚强的力量，安慰鼓励我继续向前行。时间亲像火车同款，载满咱的青春快乐，拍甲老的约束，煞是咱青春上水的记忆。希望有一天，咱会当搁做伙讲咱青春少年时。